有一种生活的内敛和沉淀，不断提醒我应该长时多回的观看新的风景，才会孕育而生。在老街就像直中散步，有许多精彩的老屋店家，他们绽放自己素人的美学，非常迷人。你上山路会不会晕车啊？还好哎，这样弯来弯去，其实还蛮享受的。我也蛮喜欢这样的感觉。它让我想到那个九份金瓜石啊，从那个上来的时候啊，大概也是这样的风景。对对对，一下子整个这样拔高起来的时候，那你就突然就可以看到居高临下那种很空旷的那种感觉。我们今天要到梅依山的山上的两个小村，对，一个是太平，一个是瑞林。对，那我们今天第一天呢，我是建议都待在老街，因为太平老街这个地方应该有一种安静的感觉，是让你享受一下我们所不曾看过的一些山下的那种老街的情境。这边是有点是高山嘛，1000公尺的海拔的嘛，谢谢。跟我们平常所看到的这是平面上的老街不太一样。对，是。然后晚上我们再去瑞里下榻。是，然后在那边去看，因为这个季节萤火虫一定很多嘛。是，然后我们再在瑞里那边再到处走逛，光是这样就很好了。好。我想到来家的啊，马上就看到菜市啊。对，我很喜欢这种，一进到来的马上就有那种卖菜的那种感觉最好。当地的小农这样子。对。阿里山10大功劳。对，国宝。国宝你提来呗。我现在可以种了。哦，你好，对吧？自己种。你看他们给小号上不着了。对，10大功劳。烟头会使提食我。好啊。真的假哈？歹势啦，我紧啦。歹势。这个。哇，你看人家服务很好哎。咱这来山人就故意。真正，哇，来到安尼。咱这拢有他吃。你是礼拜日才在卖啊？礼拜六、礼拜日当时的。假日啦。假日哦，因为假日才靠游客嘛哈。我有够低。谢谢。先把这个两个。我知，我伫遮甲阿伯做伙安尼。我带你到位。过另外一个你啊，这叫啥名啦？黄祥、黄产，咱叫黄肉鱼啦，大了细啊拢有啦。阿姨啊，你听到无？有那个小孩子在玩那个铃铛鼓，是不是？大家踩看到。你有看到无？你看前面。好风景哦。用现成的电工啊，电工啊，它加入了现代的那种打击的那种方式的技巧，一点滴咚，简单的嘛，对，很简单的颜色。谢谢罗老师哈，你是罗老师，以前给这找回来的是哪位先生？我们那个王立上。王姐，对呀，看你了表演要上好。这都用麻电顺还是用贵电？麻电哈。我讲这个都有调过共鸣声。我们的祖先的智慧声音很聪明，调过哈。它可以靠两个拉。对，就是可以它调整它的音高。可以调高音啊。就相当挺弱的。真正。你帮我想人去做。对，不讲话，这较大港。100的时阵，请了100种呢，弄个100种的，100种的。这个是琴嘛。哦。这个声，好像水在流了。是。你看这水的声音，它也可以快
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这实在是像流水的声音呢。所以我们一开始就用这两个乐器，先营造大自然的水声。纯这个物件，甲恁太平这个所大平这个所在有名，还是别位也有？员工你若有出底个所在拢有啦。拢这种拢做这，就是有老一言的，才就讲，因做囡仔就捌算过这种德果，咱佫会当甲这老年人的记忆找回来。哇，因都足有兴趣的，大家都好想办法，就有这个物件了，做安尼。规个这太平老街这个所在，感觉就无共款。咱设计是讲，借重罗老师他的音律感，对，把那个锣鼓更自式化。所以已经升级了。罗老师看起来跟30岁呢。对。可能要不然你是学什么的？其实我故乡也在梅山，那刚好2年前刚好来的时候，他们就刚好有在做这个竹鼓。那竹鼓因为其实我在台北市哈，那我那边有弄一个台湾竹乐团，那我们乐团就全部都竹乐器。那我就一直有在找寻一些我们这个台湾自己本土的一些竹乐器的文化。那刚好没想到我的故乡就有这些竹鼓，那因为我小时候其实并不知道这种事情，那所以我就觉得，这样真的非常的特别。那刚好他们也找我回来教，那我就觉得应该要把这个竹鼓的文化传续下去。4、5年前来太平，我完全不知道这种东西。真的啊，这次没想这样子。他2年。对，我很想快点进去再看看有什么东西。来这。真的好，好，谢谢，好，拍一下，加油，加油。等一下，好，我们试一下。小说家张文煌就是在这里出生的，所以这是他生活的场域。他的家族都还生活在这里。他是属于哪个年代的人？1909年出生。1920年代的时候是下山读书。他在这边读私塾，13岁才下去读书，读小学，因为他们在山里面对没有小学嘛。然后在梅山小学读书梅亚 K 小学。梅亚 K。对。他读完以后就去日本了。是。然后后来就跟这个地方断掉了。可是很有意思，这个小说家他的小说最代表性的是几乎都跟这里有关系，所以他的小说里面所描绘的整个场景都是这个地方上的细节，都是这个地方。最精彩的小说家都是这样子出来。是，他一辈子都是在写他的家乡，都在写他13岁以前的家乡。对。然后最有趣的是，他到了小学3年级的时候，是他同学结婚了。几岁？他同学应该也是15、16岁。他以前早婚嘛，也是。就触鼻他跟他同学以前在问说，你那个新婚妻子怎样？我在讲这种，我就觉得很好玩的。我就觉得那个时候，就小学3年级的同学就结婚了。我们大3都还没结婚，他小学3年就结婚了。大3，现在目前是30几岁了。那个张文煌的一个最具有代表性的小说《阉鸡》，我看那个，他把那个鸡呀拿来作为整条街的 mark， 所以你会看到整条街都会有这个鸡。阉鸡它事实上是有一些隐喻的。那隐喻是讲了一个他的男主角嘛。对呀，就生不下来，生无能。有那象征，那个很有意思。然后在小村里面，其实让人家觉得他是一个格格不入的。对。你看它这个龙龙商店，这个商店是张文煌好像是出生的地方。我们进来看看。借问者外口我有看到有人写迄个张文煌的故居，因大啊。细汉住一只。细汉住一只哦。你跟伊有关系无？我这边阿伯。你阿伯这边。你有没有喝这个？可以啊，津津如笋汁。对。你怎么会买一来就买这个？我是要家找张文煌，你来家找津津如笋汁。怀古的，就你找。这间几点啊？
这间车头灯啊，迄阵也无这间，也无嘛吼。阮这有3楼院啦，因为是3楼院。哦。你讲地方厝翻的嘛？是。我这间就翻那个灯啊哩。哦。13岁落去下骹读册嘛，啊读册了后，伊就拢去日本啦。本去啊。啊日本了，转来了去外口去做代志，拢较无转来遮嘛。冇转来遮。冇转来遮，冇转来。但是伊小说内底直转来。小说里面常常回来。一下。因为捌转来咧空袭的时阵吼，捌转来美丽咧山顶。迄阵的日本时代的第二次世界大战嘛。是。恁阿伯迄阵会用去个日本读册，一直表示讲恁迄阵较有钱，无闹过咧。你做纸。做纸。用这个做纸对吧？这个做纸。伊的小说内底有写着。是，我知，今日好嘛，今日好。对。哎啊，恁有啥物物件是迄阵8当前迄阵张文暖的时阵，才留落来物件？较少啊。无啊吼。哎，啊，我用入去来参观一下。哦，好，来考察啊，说不定我又发现了什么东西。哦。你好，你好，看一看，爱吃鬼。就名者张文环先生。那你这边有？哦，你背公啊，应该是啊。这边有什么？有啊，我有本书啊，这边。啊，你有空买到这些？到进哪一位？让你猜一下呢。右边那一位啊，中间这个比较黑笔人物啊，你注意看嘛。可是跟那个什么林爸爸有像。对。还有这个，这是什么？大平笔记。哦。我背起一代郭章明，啊，里面有一些张文环的一些文学词句，把它截取。张文环的捉迷藏。哦，这个就很有意思。哎，这一本是比较注重在祈祷的访谈啊。祈祷哦，林家爱哈。对。这个很重要。对。祈祷也是，嘿，哦，人家挂寒旗、起地的 Q 茶啦。啊，这座策山嘛，对，都是以前的那个产业嘛，而且张环的文学里面都有提到这些东西。对，香蕉镜涂墙壁这上面为连着剂。哦，当做连着剂的金蕉令嘛。哦，金蕉令会连稠连起来，就像胶水一样。如果碰到衣服就很惨。对。恁爸公迄个时代，确实是不幸的年代啦。伊用日语写物件，啊，伊的物件要互咱台湾的读者读到是，一定是甲1970年代啊。所以1970年以后，大家慢慢开始认识他，但是慢慢啊，这个时代慢慢大家对伊开始注意到这个作家的重要性。加因为咱大家在重视乡土性，发现它很有代表性，那个意义就出来了。其实现在慢慢在重视张文环，慢慢就是在开始做他的一些有关相关他的作品，还有就是收集他相关的资讯。啊，那个老街的那个质感就会起来，那种美好跟那种向往就会真的是跟人家不一样。我就以前太平老街，那个味道还是有，跟现在差不多。你看，还保持很好哎。这样是太平老街。哦，太平街这个很好啊，这个。因为他本来就是一个写实主义者嘛，他一定有很多细的东西，其他小说家还没有嘞，其他小说家还找不到这个东西。可是你背公这个你也特别这，很有意思，很有意思。那张文环把我们当初的山居所以描述那么细腻，那我们的居民他不觉得是宝，但是我们经过发掘串联以后，他们自己觉得说，原来这是我们社区的宝。那时间没有在太平留下很多的雕刻的痕迹，建筑能够保持原味，居民很淳朴，所以我们希望用在地的文学元素、生态来营造社区。当地人是怎么看他的？他们是说像文昌笔，我现在想的不啊，我今天如果小50岁哈，我就会爬上去，有时候是很适合爬上去叠背。老师现在还年轻。太平老街有很多的巷弄，是啊，进去哦，常常会发现意外的天地。像这一个进来，这里就有一间那个百年老屋。是，然后他们好喜欢种这些的植栽。对，张文环的小说里面常常说，他们的房子的后面、前面就会拿来种蔬菜、蔬果。山上嘛，就是用这样子方法养生过活。是，哇，这种好玩。
哎，何理你好，哎，你好，你好，拍摄来给打料的，嘿，是，你好，你好。我家人拢安尼，这你主要，这我来家带你安尼参观的。哦，我来讲，我祖因就住在这。哦，这厝有100年。啊，这山啊是兴落去还是？这福山、台湾山啦。哦，台湾山，台湾山。我你咧塔门吼，做格子，这计也是，我那较特殊的，我毋捌看过安尼。这本来就是较早古早人伫做的吼，这就拢做七机关，这就是吉祥物嘛。哦，叫七机。哦，差不多格子型的哈。格子型的。这伫迄个张文环小说内底有这种形容的。这拢人工做的。哦，是这样。啊，无看，你若无看到这，你睇个小说，你唔知什么意思。这蛮有意思的，很有它地方特色。是。哎，可见张文环小说有多迷人。是。那么细的东西。有特色的，对不对？哎。很有意思的一个空间，这个很精彩。这个门哈，这个是足早以前的呀。这原来是迄个100年有啊啦，啊字嘛是迄个时阵写。这字了，哎，这个字，而且意思多好。营造这边萤火虫一定很多。营造古人书。再看这个是鸟轩高士他样子。迄是阮的时代人以前遐就是写。这拢无甲菜，无甲叮当，拢无特色讲，但是价单就是价单伫遐。对，无决定写哦。你这明天来个做谁啊？哦，这个是那个辟邪的，辟邪俘虏，辟邪那是一个箭靶哈，然后就不会让杀气进来，它有箭营在这个地方。啊，这我是唔知影迄个意思。足侪厝拢安尼，有的庙卖安尼。哦，这边都无菜油餐呢。拢保持迄个台湾山迄种色拢出来哈。以前就安尼啊，以前迄那手感真好，规个拢安尼，所以啊拆起来，啊这安尼啊，恁家拢拆，加这边无拆，哇啊原来应该是这种的，原来就是这种。规间厝拢是安尼就对，这种才正好。啊，迄个皮拢卸掉，对，拢是卸掉嘛，是，啊，这嘛无菜金油的哦，是，拢袂后的。哦，这是100单的啦。门嘛是伊个什么哈？门嘛是，这拢台湾产哦。哎，你这门嘛出面呢，2个呢，听起来哦，这个一个，黄道呢。哦，这块你大会凉，会凉。哎，啊寒天会烧。哦，寒天会烧，这感觉最好的。我第一次来太平。然后老街也这样子走过了一圈之后，觉得呢，就是跟我们平常所看到的很多的台湾的小镇老街不太一样，隐约中有一种特别的文学的灵魂在这边，而且它的观光商业色彩不是那么的掩盖了它本身的质地。对，在那个张文环小说里面，他把一个自己的部落谢村子写得非常细，像娶新娘的他们在山里面怎么砍柴、取竹片。然后去抓山猪，或者遇到猕猴，吃的食物的东西，啊，生活的东西、物品，小细节去反映出一个人的人心当时的生活的状态，非常写实，非常难得。哎，比较少这样的，少数其中的一位。我只是从一个大环境来看，对，这整个台湾的整个社会对文学家是很不公平的。台湾的日据时代有3个很重要的作家，一个叫龙应宗，一个叫吴浊流。吴浊流，另外一个就是张文环，是。那龙应宗是在北埔，北埔有老街，对。龙应宗曾经被变成一个元素符号放在北埔，但不到2、3年就消失了。哦，对，我觉得这非常可惜。可是太平老街不一样，这里人对张文环有一种觉得它是一个无上的价值，是。那这种无上的价值，他们正试图去把它连接起来。对，那样的质感会让我们觉得经济开发建设不如一个文学家他写出了2篇、3篇在地的文物的作品。是，当我们有这样的认知的时候，大家会对老街要怎么发展，会重新回来去思考。是，文学家、艺术家。他跟自己在地风土的重要性，而不是只变成一个很观光化了，就是卖东西、卖东西跟卖东西而已。啊，所以咱今天来个家，我感觉我在这里上了一堂课，是非常好的一堂课，就是文学家原来是这么的重要啊，所以我要好好认真的回家好好写东西了。回家写我自己的老台中，啊，不然我很怕我被老台中忘记了。我也是。那你回去写哪里？你的竹山老街，竹山老街一直没有人呢，一直没有人写。对，你还要写几篇小说。
美食就不要写了，哎，那个东西哈给别人就好了。欠缺小说，哎，是的，是的，好，加油加油！我们各自回乡去努力写，努力的在死掉之前写出好小说、好作品。是。这里是三元宫的入口啦。是，那梅山这个在地的文史的艺术工作者是王文志先生，对，他跟我们约在这里。哎，你看这个东西，那个张文环他的小说里面也有这样的画面，有这样子的文字的描述。哎，对，盐鸡啦，还得秀出来，还有滚地狼啊，好像都有这些东西。是这个，你看他就拿那个竹子啊，然后呢就吊着猪肉，然后呢就是这样子。大桥啊，哎。是，那个穿的媒婆那种的。哎，刘老师，汪老师，来，讲话就不讲了，是。就我们台湾都在看这类画哦，在等你的时候，这个梅山早期这个婚俗哦，这个画的人是姓李哦。对，李国忠老师，这是我们嘉义地区那个美术协会以前那个会长，在地的艺术家就是要尽一点力量嘛。对，所以我们就很可以期待可以看到你的作品。那上面我们等一下去看，就三元宫。对，三元宫对，难怪你约在这里。哎，对。三元宫以前听说也是你们这边拜拜的所在。对，三元宫哦，现在我们山上的那个年轻人啊，要当兵，都一定会来这边拜。哦，所以这边是这边的大庙，就对了。大庙，是很大的庙。对，而且这个太平寺刚好是整个山上来一个入口。哦，我说这个地方的色照如果做得好，它也会影响整个山上，这个后面山上，上面还有几个村落嘛。是。哎，王老师，这个作品看起来好像是说不出来哈，当地人是怎么看他的？他们是说像文昌笔。你最顶端有一个笔芯，然后刚好有点尾巴这样收起来，对，感觉。我现在想的不啊，这个季节，对，这个好啊，这个也不错啊。所以他这是整个是跟居民一起合作的。对，社区这样大家一起合作，画草图给他们，那有几个师傅来这边协助他们，这样，好像1个多礼拜吧，把它完成。有参与这整个的作品，对，社区参与啊，社区参与真的我觉得蛮有意义的。哇，进来就完全不一样的感觉了。对，那个比尔洞天作品都可以让人家进来里面。是，用竹子编。正好在里面拍就好看，透光会非常的，对，透光很棒，变化性会非常大。对。这个建筑如果把这几根竹子如果都拆掉的话，它还能够支撑吗？其实还是可以，因为那个编织的结构很坚固。可是我觉得这山上撑了这几根还不错。这样子就把它放着。因为我以前在嘉义是看到你的，就是里面是空的，所以我就很好奇，哎，怎么这个会要特别这样子？其实我的作品都是有一个通道啦，那个通道我就形容说它是一个进化的一个过程。哦。那有一个核心在中间，可以很舒服的躺下来这样。我今天如果小50岁哈。我就会爬上去，有些竹子很适合爬上去，低背给。我不晓得教他。老师现在还很年轻，这个真的很适合爬上去哎，就是我真的会挑战呢。我为什么会用竹子去做作品？那个是太棒了，因为从小在这边长大。那我们长滨文化里面，你们从竹块啊，以前那个竹屋，那个屋顶都是用竹片盖的，所以那时候我创作的时候就想到，哎，那用竹材来做的话，比较适合我的体质。还有竹材这个东西可以代表台湾的一种跟土地有关系的一个材料，那把它用放在当代艺术里面，我觉得。对我来讲是蛮有趣，而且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现。那我觉得竹谷队跟这个竹编的装置艺术在这里出现，让我感觉到太平老街不是想停留在过去，他还是想往前走。他让我有一种很莫名的感动跟振奋，很想帮他再做一些什么事情。那我自己呢，因为童年的关系，就在竹山长大。每天摸竹子对我来讲的话，那就太稀松平常，跟呼吸没有两样。所以看到它可以变成一个艺术品，然后让大家可以参与，那是一个我跟我童年的记忆是很不一样的。对我而言是有另外一番的感受的。
平老街就在这结束。对，今天晚上我们赶去瑞里看灰金菇，其实太平老街嘛有啦，边仔都拢菜园啊，就好好的照顾。瑞里听讲遐灰金菇是全台湾上济。虽然已经看得很累了，说了也是，还是想去看。对，还是有。奇怪，这种物件哈，百看不厌哈。对对是。化疗看人家，化疗，刚才出来，伊速度足紧的。其实我在这边导览这么久了哈，第一次看到他蹲在那边蹲那么久，因为他刚好在孵蛋。我们浩克漫游很少夜拍，对，是。你还记得上一次是什么时候吗？冬天的时候。对，在那个垦丁，我们去看鹿蟹。有。可是这一次呢，要看萤火虫。我猜啊，这样的环境是，它这个把稻草哈这样子把它覆盖哈，对，是让萤火虫有幼虫有更对，它可以在那边产卵嘛，对。你看那个萤火虫公墓的暗的时候就会出来了，然后开始发出闪光。是。好，我们今天来这里就要跟大家一起欣赏萤火。哇！跨萤火虫了，5号告贼！我头一次看到晚上这么多人，我就等待，这是最好的位置。等待今天晚上最豪华的萤火晚会，那个地方已经开始有一些一闪一闪的，对，在那个树下可以看。因为看起来量还是不少。对，哦，这样子一入夜之后立刻就登场，确实是很尽职啊。对。不过萤火虫哦，它虽然是上夜班的哦，但夜班也有劳动基准法。是，所以它只能上小夜班，不能上大夜班。对。以前我通常都9点10点就要回去睡觉，因为再等也没有用，因为量会越来越少，少到没有。对，是。这闪一闪其实都在约会，要告诉你我是雄壮的萤火虫，嫁给我吧，跟我约会吧。然后下面其实有一只母虫在那边，就等着要跟它交配。看谁是最亮的这样子。对。然后那只母虫一辈子就在下面而已，因为它没有翅膀，不会飞起来。也是，真的是萤火虫的晚歌了，晚上的歌。这4、5月哈，对，来这边除了看萤火虫以外，是，还有一种荧光蕈，这种菌菇类哈，从那个腐烂的竹子啊长出那种菌类，然后远远的看去就有光，很漂亮。那个跟萤火虫又有相得益彰啊，对我来讲。我明天去哪边？明天我们要去有一个绿色隧道，对，就是那个整个竹林哦，然后中间有一个路径这样穿过去的。但是之前会先去2个地方啊，连在一起的，一个叫燕子崖，还有一个叫蝙蝠洞。哦，那个地方是以前属于那种生态的一种区域，就爬山也对啦，也是生态旅游啦。瑞里山庄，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就是瑞里。昨天车子经过划过，所以有看到这里。对。那以前那个年轻人哈，是，那经过的时候在这边先打尖休息，先买个饮料在上面，所以这个也可以30、40单啊。半天笋，半天笋嘛袂歹哈。半天笋，那你刚刚食过？对，半天笋好，买2罐，好吧。多谢。1罐，那你2罐呢？2罐放包包里了，你现在一开始喝了？没有，带着走。我们今天有一个向导。那这个向导叫王三华，然后以下在地的很棒的解说向导。是，希望那个他手下留情。洪兄，你好，是三华哈，对，是123的3，我跟13的3，足恐怖。你行咩？行？咱这边就在对这行，这条路就是探去那个那个瑞里国小，有1800个阶梯。我们不会爬那个吧？小跨。体验一下啦，好。咱主要今仔要看蝙蝠洞加迄个燕子啊。加燕子啊，嘿。咱伫遮过差不多1点钟左右吧。1点钟就还好啦哈。这摆你听到有无？迄叫做五色鸟，森林的花和尚。这是迄个梦中主来讲，贵族爱给我落开是要开。贵族伊海拔来较低一丝啊，咱打着要一只可以，这萤火虫幼虫的食物。你大只嘛食，照食。包括迄个遮大只非洲大冠鸟，迄个云南扁羚、山川蝇的幼虫，伊的麻醉剂较济，差不多3、4枚就把整个冠鸟吸光了。
因那纯利安尼14只牛呢。系啊，对啊。哦，咱这落来真轻松啦吼。落来轻松啦，我讲，这就敢若参像咱人生的过程。有起就有落，有落就有起。这厝边这老到要死啊！这。唔是，这阵吼，这个是死去的，这就是面顶叫狗食去。狗去食笋啊哟。狗伊拢会拆，像这梦中大鸡有无？会甲伊拆开食迄个笋尾尔。啊，食笋尾你下骹骨就烂去啊。哎，袂错，水吼。狗我咧甲伊形容，伊叫做吼，身手非凡顶绝技，头版物件无代志，啊，政府责任咧保护伊，啊，农民活要气死。这就是高山的特性。哇，这个你是诗人李白，绝对是天生的。来哦，第五分工母你知无？对啊，是。来，这个就讲诶。啊啦，看。这个发财这叫得意，第一节发出来是单一根呢，是，就是公诶。第一节若是开叉了，就是母的。哦，安尼哦。第五分工母。嘿。是甲孟宗主发还是别位拢？无，逐种底下拢会分工母。好，咱即摆过来吼，要改变咱的林相啊。咱头拄啊过来，这叫做梦中竹林吼。是。啊，咱即摆来这行就接到那个教高组啊。哦。咱叫旧高德啦。啊，真有教高组，叫槟榔啊。无唔是，这个落就教高啊。哦。我看到啦。有看到啊吼。这种长袂使甲伊叫做槟榔，槟榔是老叶啊甲青啊两个搞做伙，才是叫做槟榔。好。啊，这若单一种叫，爱叫做青啊长。哦。是。啊，我甲你请教一下，等者。好来，我来请教一寡物件。这什么嘞？这张哦，这就是细蝶幼虫的食草，叫红骨苎麻，叫糯米团。啊，对，搞。这是原住民夏天的消暑凉拌。对。因为淋落去迄山苦瓜啦，哦，啊，迄个金龟花啦，滚滚几呐，好像勾芡，就像咱咧食麻衣安尼。厉害，我这老司机的，要讲话哈，笔记本一定要拿出来。哦，我本来都不拿笔记本的，这不拿出来来不及啊。细蝶的幼虫。细蝶幼虫的食草。高坡边啊，迄丛是啥？哦，迄叫山水芋。山水芋，山水芋。嘿，山水芋。山水芋敢会当食？这个饲猪的，因为伊的迄个生物碱含量较悬，你的迄个食道会变啊腐蚀溃烂，所以这猪咧食，因为猪甲咱人的消化系统，哦，迄两种无共。水芋啊，中心点是白色的，这个饲猪的。是。中心点，你若是紫色的，就是人咧食的芋啊。目前来看，有愈来愈多。咱目前因为吼，伊咧生差不多，伊的囝生袂济只。所以讲吼，还佫有凤头苍蝇咧食吼，所以吼，你要讲叫繁殖作变足困难。你拄着听到咧叫的声无？这就是阮山顶的叫小卷尾，叫乌秋，看乌秋。小卷尾。你若像乌鸦啦、老鹰，我来伊会去甲伊驱逐、甲伊赶，因为回转速度很快，要冲目睭，所以鹰啊、乌鸦拢会惊伊。哦，好，安怎叫？安怎安怎叫？细只只也一整群的，整群按俩嗅落去啊，很多昆虫受到惊要飞起来。是。哎，对下摆就得扣着痛。哦，是。咱带过迄个情人桥，过就是到燕子来，过来就是蝙蝠洞啊。安尼啊，到了呀哈。到位啊。终于到了。这条叫柯子林溪，图安拿溪。图安拿。这个山华，你这个放很多物件吼，植物的知识放很多，动物嘛放很多，你是为导学呀？是啊，怎么自修的？还是有老师？其实这就是我细汉伫遮无电脑、无电视，啊，我阁袂爱读册，啊，所以阮的阿公、阿嬷、阿姑、阿伯若要烤油草，拢会叫我做伴，我就爱讲话啊，问东问西，啊，潜意识内底我就头壳内底拢这物件。这种教完全学都无共款。
哎，小心啦哈！哇，这个果然状态水。水哈。哎，瑞林哦，每次看到想到的是这个地方，其他我都记不起来。很多的观光的点用这个当照片的那个背景。这个点它很壮观。哦，毛小燕，看了看人家，哎，然后赶着出来啊！伊的速度足紧的。啊，你以前的人吼，迄阵位个家里边行啊，车身吼，路大拢米人家。唔是刚刚米里家来，以前都挑夫嘛，他说打来刚才你家休困啊，刚好这个可以遮风避雨的地方。这么大的洞是用人工挖出来的？哦，不是，这是天然的。台湾是一个造山运动地壳急我们是从海底急速隆起来的。这种石头叫风化沙叶岩，它会慢慢剥落。哦，对。要看到做些毛脚燕无？伊就是春候鸟，伊来遮筑巢。所以把迄泥土加啦，你有看到迄水莲铺吼，伊就在底下焯水，把那泥土沾湿后，连在上面，在那边育雏。所以我来改称为叫做吼，燕与呢兰句句爱，闲泥焯水草竹矮，春来筑巢秋离开，年复一年传后代，把最好居住的环境留给他的后代。蛇嘛吃袂到，啊蝇啊不一定掠得。哎，对，而且它除了草颜色跟着石的颜色很像，所以它有那保护颜色的作用。平常要看到毛脚燕筑巢在岩壁，真的不容易，今天真的是。非常的幸运。对我看那么久，这是第一次看到毛小燕筑巢。以前都是在天空飞而已。是。其实我在这边导览这么久了哈，我常常来，也是第一次看到它蹲在那边蹲那么久，因为它刚好在孵蛋。所以要碰到这种情形很难得了。因为这种毛脚燕它的飞行的速度，包括它雕虫会来喂它的雏鸟的时候，它速度非常的快，速度很快，所以要拍也几乎很难拍到，不好拍。就燕里面有2种，一个是真尾羽燕，一个是毛脚燕。应该被称为传奇之燕、传说之燕，就是说比较难看到的。对，其他都太寻常了。哎，等一下是不是要去北河洞？啊，对，北河洞就在上面。好。哦，扛不起来啊！今天要不要我拉你一把来？看到扛不起来，看得很高兴这样子。我可以帮毛脚燕筑巢孵蛋。哦，这边。跟头拄啊，迄个燕子不太一样嘿。哦，这完全无同款。哎是。因为这款这我咧个称叫做蜂巢岩，这就是伊伫海底时吼，经过海水的冲刷侵蚀，所以吼形成一个凹洞，改成蜂巢的形状。是。这较早拢米迄石斑鱼啦，米海螺啦，米红鲫啦，塔克啦，是一个海产店。对，海产店拢米伫这内底啦。你即摆看到这有无？还有这盐巴白白吼，迄拢是咸粉哦。你甲温来才会咸咸。你看阿兰有无？哦，咸咸。哦。啊，我唔就炸咸猪肉来食。我你蛮真正食，我是用食指纹，我食中指，你规个甲食落去。咱即摆看就是这蝙蝠洞甲拄仔迄个燕子来过来有无？是。这种早期咱闽南人的避难逃难的所在啦。逃难是避难。对啊，就原住民的猎人头出草啦。1年1次他们出来猎人头啊，咱就是拢来自家较隐秘嘛，把家当挂链啊、手指啊、金钱啊，拢甲藏伫个空。每一个人唱无共款的方向。哦。像这样有无？像这唱大声。这叫万福洞，你敢知啥叫万福洞？有的人是唱挂链，找到10块，有的唱10块，找到手指，就叫有福气人用较济，所以叫万福洞吼。这阮小时候来遮打蝙蝠的大便转去啦。蝙蝠大便要做肥啊？做唔是哦，做夜明砂，用一个水缸，装7分满的水吼，把蝙蝠大便然后用棍子给它搅动，搅动了会沉淀，有些水缸上面有一层亮面。这一趟走下来哈，虽然看到很多的植物
然后最后看到这2个奇景，燕子崖跟那个蝙蝠洞。可是呢，我觉得最大的收获，反而是有一个人，就是那个山华。这个山华这个角色非常的厉害，因为我以前我自己也是自然解说员，可是我看到他的自然解说，哇，非常佩服，遇到了高手。我自己是一个非常自负的人。可是你看看，我走不到15分钟，我就不知不觉的把笔记本拿出来，然后拿着原子笔一直猛抄，这是我过去从来没有的动作。如果要来这边瑞丽旅行，一定要找到一个很好的解说员，因为一个很好的解说员会把你带到瑞丽最真正的瑞丽。其实2只腿是有点在抖哈，可是整个的心情的感觉还是很快乐的哈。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一样的好客漫游。这样子的一趟旅行，让整个身心灵，然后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感受。会有喝茶的声音，那这个东西是好的还是坏的习惯？坏的。坏的习惯，不礼貌。不礼貌啊！你没有听过吧？我喝茶非常安静。谢谢哦，妈你很高级啦，较大碗。这给恁油菜咱较大碗，较大碗嘞吼，嘛无人无拿较大碗。完了哦，是。被刷被到咧用迄香药的吼，就是为了要食这碗的。食这碗。你有种青草呀？嘿，要种。种伫哪？种伫，甲你讲你嘛唔知呢。完了啊？种伫山里。山里内底啊，迄关西的仙草的品种甲你会无共款，所以食起来迄味嘛无啥共款。唔是，迄做法无共款，青草一路拢共款的。安尼啊？是有分一种徛基的，啊，搁再一种软基的安尼尔。是，你是软基的啊？嘿，我这是。就是说不一样就对了。白地是乌妈妈对无？对，是，应该这种色的嘛，吼，正常的色就是安尼嘛。就是安尼，乌妈妈伊个是人一种叫做炭环。乌的炭环，仙草较快烂。你这勾芡是用什么做？啊，我这就是仙草加迄种做番薯，番薯规条串签做迄落去讲，就是利用伊迄个淀粉会出来，安尼，安尼按硬滚滚，甲气会定才有味。安尼才会食到香香。这样子。对，这种做高工的呀。哎，对，对啊，做高工的。哎，这种高工。啊，番薯若贵的是一斤要40-50块呢。除了这空吼，啊人面顶行倒来就闻着香味啊。真正。我今日安尼爬山呢吼，安尼起落啊，爬到真正我是记载袂了。我来伊遐食这个吼，真正是足下味啊，都安尼退火。是，袂忝。除了这你拿出够爱药啊呢？哎呀，你当然外景搁食。我也好想再一碗爱玉，你吃得下吗？哦，做想要搁食，但是食袂落啊。哦，你的糖啊加太多了吧？歹势。我想好心的。高兴，好心。现在走到这里啊，已经是绿色隧道的一部分了。好，哎，是用梦中组的绿色隧道，真漂亮。对。然后我们等一下走在半路上，应该会有他们当地人摆的茶席。哦，其实跟而且是这边的产业应该很蛮好。对，因为这边种茶嘛。是。然后都是一代承传一代，他们现在有茶席，然后摆的非常的别致。哦。就是因为这种茶的文化，他们觉得应该除了产业以外，应该有这样的礼仪，喝茶的仪式。哇，漂亮！以前都开车经过了，慢慢走这样。慢慢走才是对的。你看到没有？呀，有人在摆了。是，真是命好。在竹林下喝茶，太有气质了吧？哎，人家以前听讲，家拢立夏日通常都会摆一些。
当然顺便卖茶啦。那我觉得茶文化就是交友奉茶嘛。是。我觉得奉茶精神是最重要啦。对，倒不是说要卖茶。我们就加入他们吧，倒一杯茶水。快杯好像啉不？我们自作多情。你以为人家就会给你喝？我们长得这么那个善良。拍谁？是。请问一下，那个你们这个茶席是要给我们路过的人喝的吗？对啊。真的吗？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子坐下来，没关系，对不对？对。哈哈哈，是。叫拍谁？我都有点不太好意思。可是问题是怎么这么年轻的，这是你们的小孩？对。平时我就是因为知影恁家有这个茶席啊。如果平常走在这里，看到你们4个坐在这里，会害怕的。不会了。一路上是不是那些足以就是给人家喝茶的？对，之前常常会来这边办茶会，就是可能会选择假日啊，或者是邀请一些朋友啦，然后来这边摆茶席，请他们喝茶，那感觉不一样，对，跟家里喝的感觉不太一样。是，对。到那个阿里山喝茶都是那种呢，茶还是很好喝啦，可是就是感觉没有一种仪式存在呢，弄一个仪式。什么正式啊？对。对不起，我要喝一下。真的太好喝了。弟弟几年级？国一啊。你这个喝茶的技术是谁教？泡茶的。这泡茶，对，泡茶怎么？妈妈教你的啊？那你学这个东西，你觉得我们应该先从哪边开始？先要静下来。先要静下来哦，这个很难。好，来，第二个，要去了解各个茶的特性。这个更难。对，我也觉得。再一个问题，喝茶的时候有人很安静啊，就没有声音。可是我喝茶的时候喜欢会有喝茶的声音。那这个东西是好的还是坏的习惯？坏的习惯。不礼貌的。不礼貌啊！你没有听过吧？我喝茶非常安静。这么好恶心的。这个就是我们在陪茶的时候，我们在试茶的品质好与坏。可是我们一般如果在静止在泡茶的时候，是安静的在品尝茶叶。那个是厨房里面的事，走出厨房外面就要这样子。真的是，你要说我现在目前在表现气质啊，就不能喝声音了。对，那个是没有气质的喝法，那是在里面。他出来之后就要有气质，就要像他这样子。那是妹妹还是姐姐？妹妹是啊。那妹妹也会泡吗？会啊。你现在读瑞里国小吗？瑞里国小老师有没有教你们泡茶？有。也有，学校也有教啊。有。因为学校就是妈妈去教的，这样子。真的啊？你来，你妈妈是老师是瑞里国小老师是？茶艺老师。茶艺老师哦。我真的是这样子，难怪。合作的你每一个都会动作上。对。你可不可以现在你们2个换一个位置？921地震以后，这个茶席文化就出来了，在阿里山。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一个就是你们的茶的栽作方式，好像跟过去也不一样了。以前可能是惯性的茶的栽作方式比较多，那现在呢？现在可能会朝向比较自然农法的方式，对，因为可能就是比较是有机肥的部分啊，会比较注重品质一点。我觉得2个人兄妹味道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对。妹妹的喝的茶，我喝到第3道的时候，跟第1道那个差异性不是很大，但是它的东西会有一个起伏。那到底好或坏我不知道，但是我喝的时候是这样子。你有没有说除了泡茶、种茶以外，你还想做什么东西？制茶。你想做制茶？小时候想过。小时候啊？对。做干扣的呢？人生的方向是出去流浪以后再回来，茶做得更好喝。这样害死人家。对，也是。本来是这样。另一方面，可能对美的整个的想象能力要增强，不见得是一定只是跟自己的家乡的元素，就一点一点这样子把它铺陈出来。这个太像大学老师问那个大学生了。真的吗？对不起。人家国小6年级你来，你安呢？好，那你好，换你找，你给他转换一下。你今年12岁，泡茶开始，如果50年后再泡茶，哇，那就不得了。还在泡茶，那就厉害了。是，那泡出来的感觉就不一样。是，那时候已经做阿嬷了。下次我看到梦中竹的时候，会想到里面泡的茶了，太过瘾了。今天这样子一走整个山路这样上上下下，我的感觉眼睛是在天堂可是我的腰跟我的腿是在地狱我不晓得你的感觉如何？
我没有，因为我自己常爬山，所以还好啊。可是我会想到这2个镇哈，对，太平跟瑞里这2个小镇。太平是一个正在积极要把整个镇转向一个观光发展，很努力。是，但它过去是这么的淳朴，是，它现在努力要迎向观光，是啊，它的村长非常积极的走，然后镇上的人也努力要往这个方向。可是到瑞里，它不是一样，瑞里它是一个散村。是，但它有产村的美学，然后我们走到燕之崖，有那个山华这么优秀的解说员，你就知道他们其实已经把自然生态旅游，它已经走到这么精致。然后到了下午，我们去喝茶，那个喝茶的那种茶席的那种美学，是，这个也是921地震以后，他们经过这样的一个灾难的到来以后，是，他们重新反思茶的产业怎么走，他们也走出了他们自己的特色来。有。台湾的那种不屈不挠，我想要找到自己的那种特性哦，这2个小镇感觉最明显。我们下一集呢是到高雄大树，然后去吃荔枝凤梨，然后接下来我们另外一站呢是台南的玉井，吃芒果。龙家呀，这次是水果之旅。哦，现在是我要带更大的包包，这样我才能够装一堆芒果。装一堆，没错。那边要爬山吗？没有，那边没有。可是我很想再爬嘞，我真是爬得不过瘾。真的。哦，这把刚好没卖。对，好，我这个感觉很好。这边竹子很直，很好看。等一下，继续拍，不走了。